高市早苗闯大祸了。这个祸闯得有多严重？看中国驻大阪领事薛健在社交媒体上的发言就明白了。薛健愤怒地表示，擅自伸过来的肮脏脑袋只能毫不犹豫地砍掉。你做好准备了吗？有日本极右翼势力将薛健的言论翻译成针对高市早苗的斩首威胁。显然薛健不是这个意思，可中日关系却进入到了极致紧张的状态。为什么中日矛盾突然就被放大了呢？高市早苗到底干了什么？核心就在于台海了。高市早苗公开挑衅中国，称台海有事就是日本有事，还把台海危机上升到日本危机存亡时刻。言外之意就是日本打算武力介入台海，不惜对华开战，以阻止两岸一统。为什么中国外交部极度愤怒？这不只是来源于台海，还把中国人对日本的历史仇恨全都给激发出来了。中国近代耻辱史的巅峰就是来源于甲午海战，而甲午海战战败后，清政府被迫割让台湾岛以及澎湖列岛，这成了14亿中国人难以忘怀的耻辱。如今日本竟然妄想再次介入台海，阻止中国一统，你说中国人能不愤怒吗？薛健不仅对高市早苗进行了猛烈抨击，还精准抓住了日本的软肋。什么呢？他摆出了联合国宪章中的敌国条款。很多人不知道这个敌国条款是什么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二战结束后，全球反法西斯联盟一起把日本、德国等战败国定义为敌国。如果日本重新出现法西斯主义的死灰复燃，中美俄英法任何一国都可以不需要经过联合国授权，可以出兵攻打日本。高市早苗故意抛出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口号，不是真的想加入台海，而是想通过炒作台海危机制造混乱，从而倒逼美国松绑。他最终的目的是迎合日本极右翼势力，突破和平宪法，实现日本的军国主义扩张。韩国向美国申请制造核潜艇，就得到了特朗普的批准。高市早苗也想抄李在明的作业，推动日本建造核潜艇，可他凭什么让特朗普同意呢？唯一的机会就在于台海了。对日本的这种妄想，中国必须采取强制手段，直接扼杀在摇篮里。高市早苗代表的不是一个人，而是整个日本的极右翼势力。如果任由他散布极右翼思潮，那么日本的极右翼势力就会不断壮大，传统的建制派、亲华派反而会遭到削弱。越是在这个时候，中国越要旗帜鲜明、立场坚定，让全体日本人都看到走极右翼路线是要付出巨大代价的。同时，中国也要提醒美国，对日本松绑只会壮大他的野心，迟早反噬美国。对日本的反击，中国不只停留在外交上，也落实在了军事上。就在11月11号，055鞍山号就率领一艘林荫号护卫舰、东平湖号补给舰穿越大隅海峡，正面威慑日本。高市早苗没有意识到，今日之日本早就不是中国的对手了，更没有实力介入台海。在这个特殊的敏感时刻，高市早苗只会让中日关系跌入低谷。在关税战中，日本已经被美国收割一轮了。要是再得罪中国，日本经济只会陷入更大的深渊。